大家好，为大家展示的是 JVC 的无碟机哈，型号 KDX30，它是前置的 USB 还有 AUX，那没有 CD 碟哈。那我们现在已经改装成蓝牙音乐哈，为大家展示这个蓝牙的音效还有同步效果哈。他来听我的演唱会，在17岁的初恋第一次约会，男孩为了她彻夜排队，半年的积蓄买了门票一对。我唱得他心醉，我唱得他心碎，心碎。成年人分手后都像心碎，他努力不让自己看来很累。岁月在听我们唱无怨无悔，在掌声里唱到自己流泪。好，展示到这边，好，谢谢各位的观赏。